喜拉雅国家风景区管理处在玉泽老街上款推动玉泽不老街，接到曼谷趣味的改造，由着艺术家王勋平、沈乔峰串联着在地商店，玉泽工商核心制作德邦，以着艺术手法重新打造一条充满着不老精神、甲有在地文化象征的招牌，现在是成为游客打卡翕相的热门景点。西拉雅国家风景区管理处利用这老街商圈推动玉井不老街，街道曼谷趣味改造，是结合街道商店、北极店、地坑产业，以艺术手法重新打造一条充满不老精神、各有地坑文化象征的商店街。这个像上面前面的一些招牌的一些立面改善，所以把人卡在玉井老街这个恢复了原来的风貌，所以在每一个不同的店家里面，以不同的风采的造型。由这不老街艺术改造计划，由艺术家王勋平、沈乔峰串联在地商店，由这工商的核心制作陶板，并且将北极店所饲的牛做成由这牛种植艺术，会当伫老街上款各店家扛棒顶面看到各种造型。咱老街这所在是北极店，以乌龟为造型，所以几乎很多店面里面，它都会摆一个乌龟的造型出来，那是表示说这是跟北极店的一个精神这样出来，所以在立面的所有的墙里面，它有一个好像变成像有一个看图说故事的地方，所以玉井它为什么叫做交八年啊？为什么这个芒果的故乡？它是怎么来龙去脉等等呢？都是用以图画啊图面来看图说故事的方式呢啊去表现出来。利用这老街商圈推动玉井不老街艺术改造以后，理事长表示，现在也成为游客打卡翕相的热门景点。现在是玉井山药盛产的时阵，除了来玉井耍吃山药饼以外，可以当来一撮玉井老街艺术小旅行，感受在地的人情味。记者小郑为玉井区采访报道。